海记名开跑，敬他拿好礼。阳光、沙滩、戏水，一年一度的共聊海洋音乐季明天开跑。一连五天的活动中，包括开场的原住民吼海洋之夜、女性团体超沙女之夜，还有压轴的金曲天团五月天等，预计将涌入超过80万人参加。为了维护秩序，市府卫生局首度颁出禁烟令，烟客只能在福隆海水浴场内六处吸烟区抽烟，违者最高罚10000元。昨天新北市消防局也预先进行防灾演练，包括模拟民众发生推挤冲突、香蕉船与接驳船擦撞、民众进入危险海域、酒后闹事与毒品吸食贩卖等。另外，面对人潮带来的数十吨垃圾，新北市环保局也号召500位志工在海季最后一天参与净滩活动。报名参加者除了能获得纪念网帽、人字拖、环保水瓶，花点巧思打扮，还可以参加造型比赛，第一名可获得价值6000元的金元宝。动新闻，海季我来了，报道。